其实民众自己可以有一些对自己的症状的一个感受，有些老人家他就是不讲，不舒服他也不讲，真的很严重才来，你只要在平常，我觉得心脏跳得不是很舒服或是乱跳，然后另外的话，除了心悸外，有人会胸闷，会有点呼吸困难，呼吸不顺那种感觉，所以有人会有头晕的现象，头觉得晕晕的这样子。那如果这些症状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都有可能是心房颤动的现象。有一个最快的方法，自我检测方法，就是你自己摸脉搏，你自己拿三个，你摸这个手腕的外侧这个地方，中医把脉这个地方，一般正常跳动啵啵啵，你会听到心房颤动啵啵啵啵啵，这种弄不是很规则的，而且它的轻重是不一样。那为什么会有心房颤动？一开始也没有发现，因为一开始可能有些人他是阵发型的，不常发生，他偶尔会发生，可能久久来这么一次，可能在某个情境之下来这么一次，可能他很累的时候来了一次，可能他失眠隔天的时候就会犯，他可能在某个情况下容易犯，检查都检查不来都是正常的。所以其实最大问题在于很难去测知心房颤动这个问题。那当然检查有很多很多种方式啦，一种就是说最常见你去医院的话，大家医生就会给你背20小时内看20小时，如果在20小时内你没有发生，他就抓不到，他就是正常。而有一些是穿戴式的，可以到7天戴手表，意外发现他会 alarm， 他会警示，就是说你的心跳不是很规则，不是很规律，有的人是这样发现。但是还有很多人是久久来这么一次，那怎么抓这个心率不整？也可能会用这个植物型的心脏监测器，那这种看起来就是小细细的一根，那这是由我们医师做一个局部麻醉，然后直到胸大肌底下，它可以不用取出，可以监测三年的时间，基本上这个会比较准。如果是手表跟血压计那一种测试，有些时候不是那么准，所以现在这个其实在美国非常流行，越来越流行这个，但是自费医材啦，那这个大概价格大概7万块左右，就完全自费用，就健保不给付。如果你发现说你是中风找不出原因，觉得可能是心律不整，我们叫做隐源性中风，很多人是用这种方式，或者是你心律不整来的时候你会有晕厥，会昏倒，或者是很严重的心律不整，可是再怎么样找都找不到心律不整的时候，可以考虑用这个方法，用这个去监测。科技的进步就是说小小的一个监测器就可以查知你有没有心房颤动，你有没有心律不整，有没有致命性的心律不整的一个利器。